可能各位自己啊，或是亲友，或是枕边人哦，都会有一些这个打呼的现象啊。那打呼跟打鼾是同样意思，它的造成的原因就是我们这个呼吸道狭窄、气流不顺所造成。那是什么部位呢？大概正常人的呼吸是从鼻腔一直往后，所以呢，当这个地方狭窄的时候呢，这个身体的组织气流不顺的时候会产生震动，这个就是打呼的声音。那什么样的人容易打呼或打鼾呢？第一个最重要的是年纪，因为随着我们这个年纪的增加这个身体的组织比较松软。有一个研究显示说，大概60岁以上的男生大概有80%都会有打呼，那女生呢可能有70%也会有打呼的现象。那第二个呢就是体重，体重的影响也是相当明显。体重只要增加10%呢，打呼的现象就会严重，大概30%左右。所以如果以我们正常人体重50公斤左右，可能只要胖个5公斤，打呼就会变得非常的严重。所以这两个都是一个很常见的原因。那打呼会有什么症状呢？单纯打呼，除了如果说自己睡眠品质不受影响，可能比较轻微，但是它可能会妨碍到枕边人的这个睡眠品质。但是如果我们打呼的时候，同时这个呼吸不顺、氧气不够，或是呼吸中断的时候呢，就会造成这个睡觉的时候睡不安稳，睡梦中惊醒啊，或者是说因为整晚没有办法好好的休息白天很容易打瞌睡，例如说开车啊，等红绿灯的时候就会睡着。那记忆力长久下来，记忆力也会变得比较差。那因为这个睡眠中呢持续的惊醒会让这个血压变高，久了以后，然后也容易呢产生心律不整。如果我们就医发现有打鼾的症状，那妨碍到自己的睡眠品质，或者是妨碍到这个枕边人的睡眠品质呢，我们就可以考虑做治疗。那因为打呼的病患呢，绝大部分跟这个体重有关系，所以如果体重有过重的呢，减重是一个最好，也是最不伤身体的方法。第二个呢，因为狭窄的部位呢，在这个口腔跟咽喉，所以呢，如果我们侧躺的时候的组织比较不会整个因为重力的关系塌陷，所以侧躺大概也会好非常多。这个可能跟大家生活的经验也都还蛮贴近的。那对于一些鼻子不好的病患，例如说鼻过敏或是慢性鼻炎呢，我们可以考虑用一些药物或者是喷的药，或是考虑手术治疗来改善鼻塞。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是呢，睡觉前最好不要喝酒或是吃安眠药。因为当我们睡前喝酒或吃安眠药的时候呢，我们肌肉的张力会变得非常的弱，组织会比较松软一些。那当这个组织松软的时候，躺下来的时候就容易呼吸道会塌陷。有一些病患呢，可能是这个牙齿咬合的问题，它这个下颚比较小，牙根啊下颚比较后缩。那这类的病患，我们可以考虑用牙套呢，把这个下颚往前拉，这样子可以扩展这个口腔的空间，也比较不会打呼。那另外一个非常有效的方法呢，就是睡觉的时候用一个正压呼吸器戴在鼻子或口腔外面。那这个正压呼吸器可以给一个比较大的压力，把这个堵塞的呼吸道呢，用这个比较强的气压把它撑开。所以如果能够接受戴这个呢，其实是最好的方法，大概症状会改善非常多。那最后呢，如果这些保守的疗法都没有办法有很好的效果呢，就可以考虑用外科手术的治疗。那对于鼻塞、鼻炎的部分呢，就是在鼻腔的一些手术。如果是这个腺样体啊或扁桃腺肥大的呢，可以考虑切除扁桃腺或腺样体来得到这个更多呼吸的空间。那另外呢，有一些是这个软腭比较长或是软腭比较松软的病患，我们可以考虑做一个传统的软腭成形术，或者是呢比较新的手术呢，我们可以在软腭上面呢放支架，有点像是打钢筋让这个软腭变得比较硬，睡觉的时候就不会塌陷。那这个手术它的这个时间短，疼痛度也比较轻是一个近几年来一个很大的进展。那最后呢，如果真的它这个鼻腔、咽喉、口腔的部分效果都不理想，那它堵塞的位置是在这个舌根或是下巴太短这些呢，可以再去做一些范围更大的手术来得到改善。